主料：排骨350克，素子100克，辅料：油、盐、鸡粉、蚝油、豆豉、葱花、姜蒜油。准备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制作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备好食材：排骨洗净，加上豆豉、鸡粉、姜蒜油，加点生抽和一点点盐，再加点蚝油，搅拌腌上10分钟。再将洗净素子铺在排骨上面，下锅蒸大概20分钟，可以再煮米饭时一起蒸。鲜香的素子蒸排骨出锅了。烹饪技巧：排骨洗净，加上辅料搅匀，腌上10分钟，入味好吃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